来看台北市的消息，台北市西门町这个闹区发生一件掠人抢劫的案件，有一个20岁姓孙的嫌犯拍算塞车要逃走，最后警方对空开枪，联手将这个姓孙的嫌犯压制甲掠起来。这个案件一个被公开嫌犯共党的，随将的被害人将被害人甲放掉，要不过这个被害人惊一种唔敢转去。本来嫌犯是讲要乌龙邪盗，讲是被害人自导自演，后来经过警方调查，证实是一件乌食乌的掠人抢劫案。 红灯道啊，不过白色轿车卡伫咧中，嘛是硬要甲驶过去。赛车姓孙的嫌犯早就已经叫刑警包围起来，警察对天顶开一枪，才乖乖听话。原来伊和一件压人威胁讨钱的案件有关系。围捕现场过程中，那经媒体披露之后相关的涉嫌人发现有疑虑，就让被害人释放。Q 放走的杨先生惊敢唔敢直接转去厝的？伊顶个月31号 Q 6个嫌犯强制押走，各方要求要200万的赎金。加上关键报案，才锁定姓杨的主嫌。不过强犯去证讲是被害者家己咧操办这件代志，直到警察调查才厘清真相。疑似侵吞诈骗款项，那无法交付，那就遭嫌疑人诱骗出来。 那诱骗出来之后，就带到桃园的某汽车旅馆来殴打凌虐。被害者的身躯有保护带，原来伊是诈骗集团的车手，刷到未出过手的100多万，才会押走。检方进行了后，甲专案6个共犯以压人勒索、恐吓处财、妨害自由、有伤害罪嫌，共移送法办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另外，可以上 LINE 贴图小铺来购买华视主播的官方贴图。